警方在逮捕了台版 KK 园区的诈骗集团高阶干部。警方九号在基隆七堵抓到集团内人称大姐的复姓女子，她的辈分比之前逮捕的查董还要更高，主要在集团里头负责管理人头账户，还有面试新成员哦。那么另外呢，关于这个最关键的幕后主嫌，身份也已经被警方锁定。穿着格子衬衫、模样很狼狈的女子被两名刑警带上警车。可别看她矮小瘦弱，好像很无害，她可是台湾版 KK 园区诈骗集团的高阶干部之一。就连前几天落网的查董、虾董都要叫她一声大姐，可见她在集团内的地位举足轻重。妇女的身份虽然只是面试官幕僚的角色，但从这些被逮的干部如此害怕她哦，研判她背后应该还有更狠、更大威的大哥在挺她。警方透过手机锁定集团其余共犯，在基隆七堵逮到这一名30岁、绰号大姐、拥有诈欺前科的复姓女子，她在集团内担任幕僚长角色，不止帮上头老大出主意，还兼任人资经理，负责面试、吸收诈团新成员，同时管理被害人们的银行人头账户。如果老大有新指令，他也会负责传达给查董以及虾董，相当是诈团老大的左右手。警方大动作收网，同时在新北、台北逮到吴姓以及陈姓共犯。27岁的吴姓男子原本是淡水集中营的被害人，遭查董吸收后，反过来负责下药昏迷被害人。而另一名32岁的陈姓男子则负责集团行政工作，淡水以及中立的据点就是他出面租的。两名共犯在管理据点期间，还一度想要性侵被害人。这些集团成员因为在屋子里面待久了，保暖私隐欲有起哄说要性侵这些被害人，那可能是因为地方太小了，又关了太多人，所以后来就作罢。截至10号，警方一共逮了集团32人，当中21人已经羁押，现在幕后藏镜人的左右手大姐已经落网，警方也透过关键通联记录初步锁定可能的幕后老大，正全力追缉当中。记者桑文人胡伟伦新北市采访报道。